走，起床，出发了啊！好乖的。嗯。哎，别拉，别拉。不能拉妹，不能拉妹。妹还不能拉。对，走啦。你今天表现好，妈妈就有奖励，好不好？不能这样扯，妹不能扯。你说我早上起来刷牙啦，跟爸爸说。我刷牙啦。刷牙了。带小书包会不会背？啊，对了，对了，背上去。穿鞋啊。妈妈，你去啊？你去。我去不了哦。只能去一个。只能一个。今天让爸爸带你去，明天妈妈带你去，好不好？等一下我有奖励不？来，我有奖励的不？啊，妈妈有奖励的不？跟爸爸去就好了啊。爸爸带你去买东西。你想买什么？爸爸带你去买。哎呀。这样，爸爸带我去买东西吧。你说，你想买什么？叫爸爸带去买。走吧。好的，那爸爸你带去买糖果回来啊。拜拜。买一个。都可以啊，好好表现吧。好了。乖，我的好宝贝，妈妈等你回来啊。看到好多小朋友没有？啊？来喽，8点15分开始入园了啊！现在陆陆续续进去了。找一下你的宠物，你的宠物在哪里？会不会？我看一下，你在几号？不是这边嘞，来这边。来，哇，你是1号的哦。来这里，来拿东西，拿你的东西，去。被子呢？被子在哪里？在。先铺席子，来，先铺这个。铺席子。OK。好的，好了啊。那还有被子，被子不叠好吗？被子怎么叠好的？就这样叠呀。铺错了对不对？是不是铺错了？是不是席子下面还有垫一层呢？还要垫一层才舒服，对不对？好的，爸爸垫给你啊。在这里好不好玩？坐好，这个是凳子吗？那这个呢？桌子。这个是啥？桌子。这样啊。漂亮哦这个是谁笑得这么可爱？我看一下。是我。这个是谁？哇，是你啊！笑得这么可爱啊！你说我我有上学卡了吧？拿好吧。不要这个了，拿好吧，拿好卡吧。都不在这里，你不缺。坐好了呀，你去跟老师表演吧。坐好来。来吧，再等一下吧。准备蹲下来。哈哈。好玩吗？好不好玩？来吧，再等吧。准备等价了吧？还没到。好不好玩？哎呦，把鞋放好好的吧？哎呦，对了，真乖。挡下去了啊，在这里。哎呦，真棒啊！真棒，舒不舒服？你的是1号的吧？对了，反复练习一下是吧？以后
以后就要这样了吧啊！以后老师说睡觉午休，你就要上床睡觉吧。嗯，哦，对了，站起来。嗯，真棒，顶呱呱啊！有小白兔啊？哦，有小白兔。来，这里是农场了吧，好吗？以后来种菜吧，好不好？小飞机啊！哎，再来一遍，3、2、1，飞！回去了吗？可以回去了不？还想玩啊？还没玩够是吧？啊，太晒了，刚刚在外面做了一下游戏啊。是吧？然后我们就又回来了啊，在这里有空调、风扇啊。我们回去吃东西了吧？你要在学校了吧？爸爸自己回去了吧？哦，爸爸走了，拜拜。我不要。拜拜。回去告诉妈妈分享一下啊，今天去学校怎么样啊？妈妈分给你。啊，是分给我，是分享哦，要分享是吗？你要分享今天去学校。怎么又还拿回来呀？厚的，到冬天的时候才拿。那个加厚的那个是吗？对，这个被子。哦，被套忘记了，我只拿了被子出来。这个给我妈妈。这个是什么？哦，这是我妈妈的。你跟我分享一下去幼儿园好不好玩？好玩。好多小朋友是不是？那今天做了什么？做了好多好多运动，都不舍得回来。是吧？哦，回去。好好玩的哦！回来这里都无聊啊，都没有人玩。在学校有朋友多啊。正娘过来看你啊，正娘以为你还在学校，想买东西去给你吃。对呀，哎，在这里啊，你也吃一点。今天老师还夸你呢。是不是？乖，老师夸奖你了呀。老师夸你什么啦？夸你很乖。啊？很能干啊。是不是？那以后我们继续发扬好不好？这是尺子，那爸爸量一下身高。过来，差不多95了吧，94，算94了。那高一点点。今天主要是太晒了，是啊。小朋友。哦，那个户外活动就取消是吗？你喊我没有？提前啦。哦，户外活动做什么啦？告诉妈妈。又有穿那个什么啊，穿那个滑滑梯啊。哦，钻滑滑梯是吗？有的跳蹦蹦那个啊。跳蹦蹦床是吗？哟。那个是上坡要跳下来的那个。要把什么？体能训练。他就是体能训练。户外体能训练。还有又参观了那个是吧？参观了什么？农场是不是？有农场啊！有的种菜的。哟，那到时候可以种菜哦。你今天是不是说看到兔兔了？还有小白兔。还有小白兔啊！哦，他是不是要去喂的？哦，到时候你们去喂小兔子是吗？哇，这幼儿园怎么这么好玩？妈妈都好想去哦。我都不带你去。你都不带我去，你看我在家这么无聊。那你自己去了吧？到后天你自己去了好不好？我带自己去。去交好多朋友啊！我你有戒指啊？知道吗？去到那里有3部曲啊。什么3部曲？不能咬人，不能打人。不能打架，是不是？知道没有？我不咬的，也不打的。对，还有不能乱踢东西。哦，这个豆浆掉下来了是吗？哦，对。湿完了。打湿了。爸爸湿了都是。爸爸的也没有得吃。哎呦，怎么睡觉？刚刚买的菜睡着了，带他回去睡了，等一下再带他去玩。听爸爸，爸爸9点多给你吃啊，小爸爸。你尿尿你就不告诉爸爸呢？睡觉尿到裤子去了，不敢叫。盖起来，几分钟就可以了。等一下拿那个去哄妹妹啊，拿这个去哄妹妹。
是吧？那么点这个好开心的啊！你给他一个小星星。嗯。OK， 可以了。吃肉肉了，吃吧。看爸爸煮的好不好吃啊？好吃哦。尿不出来了，这家伙，刚刚跟他一起睡的时候，他醒了，他没叫我，自己在那里玩。哇，这么棒啊！吃饱了没有？哎呦，坐后面来啊！爸爸擦一下啊。你好，小朋友。手呢？爸爸帮你擦。哦，掉到这里来了。哎呀，怎么吃的掉下来了呢？爸爸带你去玩了吧？这里太吵了啊！我看电视了啊。来，再夹一个，夹吧，啊，别动，不要放那么远了。哎，到了，按那个，按这边这个。对了，哟，都不得呢。来，再夹一个。哎呦，差一点点，是不是？我们夹这个好不好？这边这个，来按住。哎呦，耶！还差一点是吧？再夹一个好吧？哎，哇，又得一个了哇！这里面呢？拿不到啊，爸爸拿给你啊。来，两个不？够了吗？来，那你拿好啊。我下来了。对。好了没有？可以了啊。看他高兴的。今天都玩够没有？耶，乱丢垃圾，不能乱丢垃圾，知道吗？给爸爸吃一口吗？爸爸吃完你的，明天还来玩吗？还来啊？来，过来，跟爸爸来。爱心的，有的。来，可以喽。你看有芒果哦，要不要？要，爸爸开点啊，好不好？坐这里来。哎呀，有凳子坐吧啊！咦，掉了一个，来坐上来，快点。来芒果吧，好吃吗？哎，要掉了，来，爸爸帮你夹。真好吃啊！来这里，这个也可以吃的哦。来，拿好。你看爸爸吃一个。哇！让我看看，对吧？还有爸爸还有，你吃吧。来，爸爸帮你。对了。你回来啦？哎呦，你今天得去玩不？妹妹，先洗手。洗手消毒。为什么要脱鞋去？洗手先呢？
妹呀，你说哥哥你去哪里玩啦？我去游乐场，我不带妹妹去。你去游乐场也不带妹妹去呀？哎呦，妈妈也不得去不哈，你也不带妈妈去是不是？玩的好开心。下回再带你去啊。是不是？是不是玩的好开心？你说是的。你这件衣服这么黑，换一套先去洗澡。啊，你知道去哪里吗？啊？今天我们这个来这个什么嘎乐挺久啊，我还没来过，过来溜达一下。啊，今天带娃模式啊，等爸爸。啊，这边是吗？来，喂，美女啊！哇，在那边有好多美女拍照哦，好多花哦。快点走。买点炮，买点炮。哇，好多花花。找爸爸帮你拍一张好不好？好不好？爸爸帮你拍一张，发给妈妈看好不好？你站吧，站好啊，爸爸帮你拍，好吧？别动啊！不动。啊，自己来，他不动。哦，他说星期天来啊，吃饭呀，约啊。他说他因为，但是他说他因为星期要上班，不能约晚。我说只是约个饭呀，不晚上。他说可。OK。下来啊！不怕啊，有爸爸在不怕的啊，知道吗？不能拆吧，看就得了吧。来，哎呦，哇！还有果子。哦，有果果是吗？还有果子。那我们去那边去看一下。去那个房子好不好？有个那个。好。还有头。哦，有想做哪一个鸭子还是什么？做哪一个？这个营业吗？这个吗？可以啊。啊，来，选个位置。啊，你坐哪一个？坐这个。这个啊，飞机吧？是坐飞机吗？是啊。哦，来。上面还有。做好了啊！做好了啊！走。哟，离你远吗？快不走啊！约一个。等一下你想换你就告诉爸爸吧，你想做另一个你要告诉爸爸啊，好吧？啊，好，约一个，打方向盘。30，打30个，打的还有88的，按子弹算给你打一下，没有打一下去9就好。先给你讲一下。啊。喂，韩叫你去看他，啊，带娃出来玩了，你自己先玩上了，我现在帮他打那个礼物。这个啦，换了吧？爸爸打了90发，中了80几发。人家带娃出来玩，啊，你我们自己也玩了，你自己先玩上了。那到娃我也在这里，我也不知道干嘛，是不是？
啊，爸爸给你打了一个奖励，等一下给你好不好？啊，对了，不怕这个，不怕的。你还想做哪一回？哪一个？我就要打球。来，得礼物了没有？没有啦。还没得礼物啊？你都得2个了。爸爸带你去装水好不好？给你玩水箱好不好？走吧。还有这个。走吧。爸爸。爸爸。来，重吧？要2个手吧？2个手拿吧，重吗？对，来，按。哦，用力。哎呀，你这好像撒尿。对，重，你说重。来，哦，哎呦，这么厉害啊！哎呦，行，飘水。飘爸爸不能飘吧，湿湿的吧？去那里淋菜好不好？不是淋那个花好不好？这边啦，这边好一点。按那个，哦，哇，这么厉害啊！诶，有个。还有一个。太重了是吧？哎呦，都会了啊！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好重。好重是吧？有人拍。爸爸喷一下啊，好不好？要吗？诶。我们不装水了好不好？不装水了啊，装水你拿不动。对了，这个太大了，你还小，笨吧？刚刚应该要那个小枪给你的，对。你快了。爸爸回去换那个小枪给你吧啊。你看，那就不要水了，回去跟那个叔叔换那个吧。我们回去买菜给妈妈了吧？煮菜给妈妈吃吧，好不好？刚才这个太大了，他玩不了，所以他又想去换那个小的枪，这样换得了就想回去了啊。不换的话都不想回去啊。本来你不是说拿那个娃娃送给表妹吗？你拿去换枪？你刚刚不是想拿那个枪去换给表妹吗？这个给表妹，这个给我们。哦，也这样也得哦，哎呦，还懂得这样哦，这里有2个是吧？有2个，然后一个自己拿，一个送给表妹，哎呦，真懂哦。刚刚那娃娃就1个是吧？自己又不得是吧？表妹不喜欢那个娃娃是吧？你要教表妹那个吗？教表妹成男孩子是吗？回去吧，那我们就先回去吧啊。躲在里面了，快点欧北是吧？用力，躲到里面去。爸爸打粉回来了，你说？今天早上他老妈妈煮了一锅粥，那个章鱼飞进去了，害得他都吃不下了，我们去打点粉回来。那羊肉粉，这个很久没有吃过了。这碗的辣椒呢，给妈妈啊。自己又转一下子又碎。又碎啊！那不很多了，不苦了啊。那老菜就是炒的是吧？对呀，这个小老婆的炒水手。是吧？过来吃粉了。先吃粉了，我要干活去。你爱吃不吃？我要吃那个。吃这个啊？豆豆。这个豆豆。这个是羊血。羊血。那个是红豆腐，你这个。红豆腐。红豆腐。对。小碗了啊。
这个是哪？你帮我挪一下呀。挪一下，好的啊。哎，不要用手抓。你帮我挪近一点。它就能吃。来，爸爸挪去哪啊？安哥，不要用安哥。哎，反了，爸爸来，哎这，爸爸都不抱你嘛，这样子看爸爸嘛。好，来，爸爸抱一下吧，爸爸抱一下。么，好不好？开心了没有？哦，爸爸爸，哇，天就暗了，要下雨了。怎么搞啊？这还没有红呢。我的饮料啊，这个是买给我的是吧？吧？红的来的呢？这是我爸爸。在这里睡吧，爸爸先拿那个红的来的啊。我们要吃一点粉粉吧，长高高，那种方便面。哦，要水豆腐嘛，要红豆腐。阿就不见了。哪里摆的气氛？爸爸，这不是嗦粉呀，说饭。还给我嗦粉。听得懂。这个还挺好吃的，是啊，这个也不腥。羊肚包这是什么？叫什么来着？肚包肉。哦对，土包肉。肉真好吃。等等，可以那个会饱。快，吃饱。等一下，爸爸肚子痛，你给他吃一点咯。那你快点吃。你现在肚子不痛，吃了啊。那个开小一点啊。妹，这个不能吃了，妹啊，你也饿了是没？等一下啊，妈妈马上吃饱了。今天这叫你睡得特别香。没有这个吵嘞。我站了下来，说我好无聊啊，我在练习谁？无聊啊。你也想去哪个？那你不是得爸爸带你出去绕一圈吗？是不是？得去炒粉。那你吃一口吧。爸爸。偷吃他的。趁你不在偷吃他的啊！趁你爸不在，说错了，趁你不在，你明明在。我也偷吃。好美味啊！吃吧。有点辣椒就是不一样。可能自己的不好吃，别人碗里的好吃。我的好吃。你的好吃。还有红烧豆吗？红烧豆啊，是红豆腐。来，汤的等一下都没有了，还红烧豆。红烧豆。我吃饱了。还有一个。还有一个嘛，哪里？我的都夹完给你了，我一个都没得吃。哎呦。哥哥这样子逗你们啊？哥哥，你逗妹妹笑，你们逗妹妹笑。你抱妹妹吗？抱好，坐好。坐好啊，抱妹妹啊。哎呦。一个手哦，这样子是吗？抱好了吗？抱好。3斤抱2斤，啊，妹妹，哥哥抱。小白上楼梯，打开电视机，拉拉小天线，电视不好看，好看嘛，好看那就不下楼梯了。你就是想看电视是吗？你还篡改人家的词我你。我就不下来了。是啊，本来人家是小白下楼梯，他说好看，我就不下楼啦，是吗？没有，我就不下楼啦。有痒手手。哪一个是老鹰呀？哪一个是老鹰？那你告诉妹妹。这个。啊，对啦，还有呢，乌桕是哪一个？乌桕。对了，信天翁。对了，犀鸟。啊，对了，燕子。啊，燕子的尾巴像什么？像一个尖尖的。不是，像什么？像剪刀。对了，真棒，来顶呱呱。
顶呱呱送给你。哎呀，哥哥顶呱呱是不是？来，石头剪刀布，石头锤锤锤锤锤，石头剪刀布，包包包包包，石头剪刀布。你锤锤，你也锤子，你要出布把它给倒起来，知道吗？剪刀石头布呢，包包包包，剪刀石头布，我也是剪刀呀。哎呀，耶，我的肉呢？你又被他们3个瓜分完了。哟，哎呦，都吃爸爸的肉了是吗？啊，这个有辣椒的也吃啊？不是我，不是你是谁？嗯，啊，爸爸刚刚出去干一下活而已了，就偷吃我的了。嗯，不是，那是谁？就羊。这就哦，你也有份，你第一个。这叫娘啊！你这么会甩锅啊？